第三，我们谈禅定解脱三昧，净垢分别智力。好，先解释几个语词啊，什么叫禅，什么叫解脱？禅主要就是四禅啊，初二三四禅。佛也能够知道禅，能够佐助道法啊，能够帮助菩提。知道禅种种的名称啊，禅的相状，或者禅的内容，乃至禅知。啊，这个禅要怎么样次第修习？这个禅到底是有漏还是无漏？啊，是有学的圣者，或者是无学的圣者？是清净的，或者是杂染的？啊，或者说有的人有贪着禅位，有的不贪着禅位，或者禅定。是深的、浅的啊，佛都能够分别了知。八解脱如禅宗分别相啊，我们在21卷那边有提到八解脱啊，就是内有色想观外色解脱啦啊，或者是内无色想观外色解脱啊，乃至净解脱哦，空无边处解脱啦，事无边处、无所有处、非想非想处，还有。灭受想解脱啊，有那八种。说禅啊，摄一切色界定，色界主要是初二三世禅嘛啊。说解脱，摄一切定啊。其实八解脱里面，第一解脱、第二解脱，它对应于初禅或二禅；第三个净解脱，它其实对应第四禅。那以下四五六七正好对应四无色定，最后灭受想紧解脱，它对应的是灭受想定。严格说来，缺了第三禅啊。其实严格来说，缺第三禅啊，或者大略来说，这里讲说解脱啊，摄一切定。禅波罗蜜即是诸解脱禅定三昧。各位要留意。一点哈，我们讲禅这个字眼，它的范围很狭小，只有初禅、二禅、三禅、四禅。但是，一谈禅波罗蜜的时候，它是总摄所有的禅定啊，禅波罗蜜。解脱禅三昧皆名为定，定就是心不散乱。那禅定有杂染的，有清净的。啊，杂染的就是它伴随着爱、见、慢等种种的烦恼，清净的才名为真禅定啊，不夹杂爱、见、慢等烦恼，如真金。好，以下解释分别啊，同样是修禅定，或者说同样修智慧，每个人心性啊，或者三窍啊。种种千差万别啊！禅定也有很多种不同，分别名诸定中有一心行，不一心行有的他就很专注啊，一心一意的来修学啊，有的就是杂行啊，不一心行，有的常行，有的不常行，那有的难入易入，有的难出易出。就入定啦，或者出定啊，有困难，有容易，有的别取向，有的总取向啊，或者是转智不转智，转智啊，下面有解说，就说我们有一些烦恼，那需要特殊的法门来对治啊，如淫欲中慈心来对治。嗔恚重的人用不净观来对治，愚痴人思维有边无边来对治，这我们看起来是不是觉得很奇怪啊？淫欲重的人，我们本来应该教他修不净观嘛，对不对？嗔恚重的人，我们本来应该教他修慈悲观啊，对不对？如果说再教他修不净观，那有时候。一看就讨厌，再看更伤心啊！那个嗔如火上加油啊、哦！那愚痴的人，因为
他有时候漫无边际啊，又视为有边无边啊，有时候就收不回来，对不对？所以我们对先对照一下哈，678页讲义，刮胡山。佛知众生三毒有偏重，对治亦有别。啊，因为众生不同嘛，三毒有的贪欲偏多，有的嗔恚偏多，有的愚痴偏多啊。知如是相已，如果是多淫欲的人，佛一般是开示不净观了，啊，用不净观来对治他的贪欲。如果多嗔恚的人，教他用慈心观啊，用慈心法来对治；如果愚痴人，教他修因缘法啊，因缘观来对治。这个是最常见的啦啊。那这里为什么叫做转治啊？我会过来讲义675页。淫欲重的人本来应该教他修不净观啊，这里为什么转至说用慈心观呢？在天台智者大师的《四禅波罗蜜次第法门》卷四那边有很长的解说啊，那边主要提到什么呢？有各种不同的说法了哈，比如说其中一个是这样子，淫欲重。开始教他修不净观，那不净观修修修，哎，他修成就以后，就看身体不净啦，有的想要自杀啦，看到自己身体就讨厌了，起嗔恚心了，产生了副作用。所以他当他产生副作用的时候，如果没有好好再对治的话，会有麻烦的，所以这个时候呢，就在转变另外一个法门。教他修慈悲观、慈心观来对治，其中一个解释是这样的，而另外一种解释就是说，淫欲众人开始教他修不净观，但有的人有效，有的人没有效啊，他修一修，但这个贪的病不能够对治，所以。在转变，用另外的法门，用慈悲观来对治，那智者大师举一个例子，怎么用慈悲观来对治呢？就是叫他来观想一切男子，就像我的父亲，一切的女人就像我的母亲，那对自己的父亲或对自己的母亲，应该产生慈爱啊，恭敬啊，用这样的心啊。这样心一修成以后，那贪念就降伏了，这个叫转智，就用这样的来转变方法来对治，因为原来的不净观对他来说，他可能起不了效用其他一直被推，调戏心中用智慧分别诸法。就调举他心里妄想纷飞，本来是教他修止，叫他能够安定下来，但是如果没有办法的话，转观教他用恰当的智慧分别。如果心沉默的话，一般来说教他修观或者修举相，让他提起精神不要昏昏欲睡但是如果不行的话，教他正确的摄心，这叫转智。坐不尔者，名不转智。不转智在智者大师的《四禅波罗蜜次第法门》他也举这个贪欲重的人的例子教他修不净观。那如果说贪念还没有办法止息的时候，他没有另外转换大的变动，没有另外一个差别很大的法门，还是叫他修不净观，但是呢，
等于是增强他的不净的观想。比如说开始只是观不净，然后再进一步呢，教他观容烂、容血，或者说一个人，然后变更多的人，或者一个地方，叫他能够观想更多的处所等等。就是说他不是转换其他的慈悲观，还是修不净，只不过呢，能够叫他在对不净呢多下点功夫了。没有转换其他差异太大的法门，同样在教他深入或者增益来修原来的法门，这叫不转智。或者说有的贪欲，贪欲人教他修不净观，那他贪欲已经止息了，可是却对自己身体非常讨厌，也得产生嗔恚。这时候一样是不净观的一种，不过叫他修白骨，观清净，来止息他的那种讨厌的心或者嗔心。好，这叫做转智不转智。就是说改变对治的方法，或者说没有改变对治的方法。好，另外第二，分别时间跟住处，定中应该分别时及住处。什么是适合修定的时候，什么不适合修定的时候？比如说身如果非常的就是病了，重病，或者说身体非常的疲弱的话，那不适合得定。所以有的人虽然说得禅定了，但是经过一场重病以后，有的这个禅定会退失。如菩萨苦行时，做思念我今不能生禅定。所以这起禅定跟我们身体 的体力啊、健康还是 有密切的关联。这是时机啦。那处所如果多人处太吵杂啦，或者是非多啦等等就不适合修定。再来，佛知道禅定有的退失或者是安住，那有的安住他得到初禅只是一直停在初禅，可是呢有的人能够在更往上增益，继续得二禅、三禅、四禅等等。那有的只是得到世间的禅定，可是有的人能够在引发无漏慧而到涅槃。那这种种的差别佛也都如实的了知。在入定初定的难易，佛知这个人要入定他可能很难，初定也很难，或者说有人易入易出，或者进入很快，但是要出定比较不容易啊。有的不容易入定，但是出来很快，等等。那第五，佛知是人应得如是禅或者说，知道这个人得到禅定以后，他又退失了去受五欲了。而有人受五欲以后，他还可以再得到再得到禅定。而依这个禅定甚至还有得阿罗汉的这种种差别我都能够很清楚了解便知。如是等一切诸禅定解脱即是三昧。这禅定佛以甚深智慧尽知，无能坏无能胜，这是佛的第三力。好，这是有关于禅定方面。那